我都是从来没见过的，我摸这样经常无法，那么我们在做的过程中他就会尴尬吗？做这种就他确实像铁棒一样，那就是说说兄弟，你这个挡住我发挥了啊！用你的手把它往一边掰。对，你觉得没有效果，你觉得做的不好，做的不舒服，我是可以完全免单的。我是这家店的店长。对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曾小妹。今天我本身就不谂住拍片嘅，但是咧喺呢个完结的时候就突然觉得唔得，我一定要拍条片宣传下呢一间宝藏铺头。咁究竟是咩宝藏铺头呢？我哋首先教下大家点样行过嚟先。咁咧就系一间好隐世喺老街站附近嘅，行10分钟左右嘅路程会过到嚟噶啦。咁呢一间隐世嘅铺头咧，开嘅位咧都好隔舌嘅。建议最好嘅方法咧就系直接打车过嚟。如果大家喺罗湖关口出嘅话咧，就可以搭1号线去到老街站 H 出口行过去1.6公里，又或者直情喺罗湖口岸咧行去人民南站，坐9号线搭车去到红岭站嘅出口，咁咧就会见到我以下呢个路线噶啦。喺红岭站 C2 出口出到嚟之后，左转直行。我哋啱啱咧就系做咗呢个店长专项疼痛调理，198蚊，60分钟。如果你边度痛咧，都可以同佢讲。咁我哋今日咧都系轻轻咁样推，因为冇时间啦。咁但系如果大家咧系真系好多问题嘅话咧，你叫阿店长一次过最强咧，佢系试过推5个钟咯，连续推5个钟，即系啲客咧系真成身都需要调理。咁下面呢个咧就系传说中嘅男女科调理啦。咁我哋就叫店长解释下系咩嚟嘅，就神秘嘅医呢个懒感嘅招数啊！佢呢度仲有啲好特别嘅台湾中华竹道啊，呢个咧都系非常之特色嘅。佢比普通嘅竹疗咧系贵少少嘅，佢呢个咧系好特别嘅。咁我下次咧就有机会有拍片俾大家睇啦。今日实在太长啦个影片，咁其实佢嘅铺头咧入面仲有包咗啲传统嘅竹疗啊、脚器啊、收脚夹啊、灰指甲呢啲，全部都有包嘅。推拿啊、SPA 啊、头疗啊，咩都有啲。你看他这个背哈。怎么看出来的？这个背就很拱，平常的背是平着的，那这个背明显的就是的。确实是哎。他经常驼着那个背，他经常驼着这个背，然后还有他应该是侧睡的吧？肿的耶。侧睡的人就这样。调起来不难，调个3次他都够。你知道他腰哦，可以真的一个星期按3次他都没有那种感觉，好像是那种一直治不好、断不了尾的那种老腰。其实这种好调，力道轻呢还是重呢？没事。然后直接把这个力渗透到我们的叫筋深层筋膜。我都没发现他背是拱，他是最近才拱的吗？这种有段时间，了。他这种算是腰间盘突出吗？不是腰间盘突出在这个地方，腰间盘突出一般在我们的腰椎第5节颈椎。靠在墙上玩手机的时候，玩着人往下躺了，然后最后强迫用这个尾椎，用这个底椎跟尾椎在那个来支撑身体的力量，就会很痛。按摩医学里面的这个叫横断纤维治疗法，波裂肌和回旋肌是非常难做的。那我们直接把这个力直接渗透到我们的骨膜层上。就是骨头上有一层非常薄的一层膜，然后那层骨膜上它有非常丰富的毛细血管和神经。那我们把那个神经和毛细血管激活了之后，它的身体瞬间的会发热发烫，那么它的气血就由此打通了。气血通了之后，我们再把肌肉一放松，那么基本上这个问题，我觉得你可以去教书。OK 了。你好，那个学术性好高哦。大家经常说去做按摩，要明白为什么做按摩。因为我们的肌肉是有记忆的，人的记忆是21天养成的习惯，那么肌肉的记忆大概需要1到2个月的时间。它这个地方那么硬，是它的肌肉已经长期习惯了这种僵硬的模式，就它已经习惯了，肌肉不让它那样做它都不可以，它就习惯了。那我们现在等于把它做松了之后，扰乱了肌肉的记忆，那么按一次大概能抵5到7天，10分钟。对啊，这是硬的，用力 捏我怕他打我，抓起来，对吧？然后这是硬的，然后这是软的，是不是？哦，对吧？对的，对，这个，那么我们就要达到这种效果。然后继续按，
然后我们再来做这个腰。呀，好辛苦。然后大部分的人的按腰只有一个办法，就是死命的这样压人家，压了没有任何意义，你压到这个地方已经硬了，已经堵了，你压它它还是硬的。是是，够不够力？力度可以。好的，可以哈。这个动作怎么样？然后我们需要从我们的整个的这个股骨这个边缘一路的往上做。啊，这个动作有点不雅，很难拍，很难做，是我也很难做，我很累。股骨的，现在你换一个动作，把他的这个肌肉直接拉出来，暴露在你的视线，你这样直接可以伸脱到里面去，会非常的酸胀。啊，哦，哇，好痛啊！嗯，我都系从来未见过人哋按摩系咁样，睇下会唔会真系劲好多。嗯，仲系好多。依家按紧前日拉伤嘅。这是我们的大小圆肌的起点。大小圆肌，对，大圆肌、小圆肌。那这是我们的小圆肌，这是我们的大圆肌。那基本上肩不好的人，这个地方也会很酸胀。现在又换了个体位帮他撸这个手。那像这种滚，也是要我的这种手法才能滚。啊，对，手法得酸。因为如果不是这种手法的话，传统手法这种压的话，嗯，就你压的人受不了的。嗯，我们的力作用在他的骨膜层上。那么在骨膜层上的时候，骨膜层上有非常丰富的神经和血管，那么把那上面做通了之后，整个的肌肉会出现非常热的现象。对，那么这个时候它的寒气、邪气、湿气都在往外冒，这个时候调理师的手近距离接触的时候，它的邪气会到我们身上来。它会传到你身上吗？对对对对对，会传到我们身上来。那么这个传到我们身上来的时候，它同时会把我们身上的正能量和所谓的朝气、阳气会给它吸走，这是能量的一种传递。那么对他来讲，他的身体是可以得到一个巨大的一个改善的，就等于调理师是用自己的健康。那你必须要很阳气哦。所以调理师，如果你想做一个合格的调理师，每天第一件事情要保持充足的运动，第二个是保持愉快的心情和微笑，第三个是对生活要有积极。对，对生活要积极，要阳光，不要去死气沉沉。女生比较阴气的寒的话，那如果做调理师，先调好自己。说句不好听点，自己都满满的负能量，满满的牢骚，那你还给别人调？你别人没有吸你的阳气，吸你的正能量，你还把你的湿气、寒气，你身上一身的业障，给还传给人家？还真的会有吗？这种？会的，会的。他给你按了之后，我本来肩挺好的年轻人嘛，那么小年纪，就是想去放松的。哎，跟你一直在抱怨他们老板怎么抠门，老板同事怎么坏，哎呀，怎么的，一直在讲负能量的东西。最后讲的，本来肩没有不舒服，出去之后浑身不自在，那个肩啊。那他就舒服了呀，他给你了呀。对，他把他的负能量给我了，我去。后来我学到这行，我才知道，原来是负能量转移的。你没听说过那个？以前我们农村老家为什么不让老人跟小孩睡觉，也是一样的，因为老人他无形中他会吸小孩的阳气。是吗？有这种说法吗？因为老人阳气亏损。哦，大哥是吧，你跟那个小孩朝气蓬勃，他这个时候正在发育期，你去吸他阳气，就对小孩的身体健康是有巨大影响的。男人喜欢找年轻的姑娘，女人喜欢找年轻的猴子。好吧，好的，青春的气息，他的活力。难怪我认识我老公之后年轻那么多，所以就令我活力满满，是吧？嗯，如果我找个老哥哥，那就哎，对呀，对呀，对呀，笑啊，是这个意思。我打羽毛就不热身半个小时不打的。来，等一等，爽。非单身三十年，不可恋旧之属素。再感受一下，爆烫了。真的吗？真的吗？它还有一个很神奇的足疗，下次再试一下。今天先带肖总来治疗一下人肉筋膜枪。这个是用来代替筋膜枪的。啊。筋膜枪原来是用来代替按摩的，现在我用手来代替筋膜枪，但是还要比它渗透力要强。对对，就是渗透力，那个表层，筋膜枪只能表层一厘米，是是是，你这个两到三厘米。现在展示一下练手法的基本功啊，好像很重啊，单手的指力都是配分要学的，保证你那个力度够。好搞笑，这个老板要做多少下？500个，不是一次性，一天哦，一天做500个，所以他的力才那么渗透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就按完了，访问一下当事人看看怎么样。你是骨精来的。
是啊，在这么多年的按摩的生涯中，其实这一次我真的比个 good 比他。他每一个穴位都很到位，他的痛点呢刚刚好，他不会使到你大声嗌，但是当你痛的时候，他马上收力，然后再帮你按翻调理到舒服。那你现在揼完成身的感觉是怎样？很松。都鬆咗嘅，成個男人翻曬嚟嗰種感覺。佢話：你三日唔可以劇烈運動啊，如果唔係你就會有崩緊翻，所以你咧就可以猜波仔。咁啊，打柔波咯。如果我唔運動係會死嘅，係啊，都係唔好受涼咯，就啊，盡量熱敷咯。我哋啱啱係揼咗一個鐘就198蚊，咁你覺得呢個價錢合唔合理啊？係完全好合理，而且好有。係咪收得太平啊？我直頭覺得太平咯。如果你係真係專業嘅調理嘅話，專業嘅調理，我覺得係好具性價比咯。我話會繼續陸續去做呢樣嘢嘅，我會持續性，即係一個星期一次係唔過分嘅。嗯。一直以嚟，我係去咗，係啊，去過好多地方，包括廣西啊嗰啲，全部都去曬過，講到好犀利，好犀利，但係都冇。你過嚟嗰陣時候，你好抗拒嘅，係啊，因為吹水又覺得佢係男人，你唔想俾佢摸。我第一次俾男人摸咯，我哋平時去嗰場好大噶嘛，咁啊好豪華啊，好隱世嘅呢間係。係啊，咁啊呢個豆腐又，但係咧，通常呢啲咁嘅店鋪就會出。所謂叫做和本冚珍珠間鋪是值得推薦大家去嘗試的。那我們現在就特別完了，那喜歡這條片記得點讚關注分享，這裡就會有這個老闆的微信預約加他好友的。那這條片就到這裡，喜歡的話記得點讚關注分享，我們下次再見啦，拜拜拜拜。老闆還專門跟我們講了一個私密調理，我現在就問一下他，因為不拍得出街那 就可以調理這個反感啦，是不是讓早老板，我想问一下，那个私密调理简单来说是什么样的？那我们的手法是根据泰国的抓龙筋，然后中医的养生手法结合我们西医的，是正规的吗？那肯定是嘛，这个是不能碰生殖器的啊，有很多的肌肉，包括我们的勃起肌啊等等，相对来说会隐私一点，但是不会碰到。然后我们会用一条毛巾盖住，姿势和体位，然后这些都是算是独家秘传吧，外面没有这套东西。熬夜、抽烟、喝酒啊等等啊，包括生活和工作的压力，冷淡是第一大的问题。那么第二个的话，就是现在进入了一种，就是对男性来讲，这个勃起功能啊，或者是这个时间的问题啊，就几秒钟，经常无法。那么我们在做的过程中，他就。会尴尬吗？做这种？就他确实像铁棒一样，那就说兄弟，你这个挡住我发挥了啊，用你的手把它往一边掰。对，调理是很正面的是吧？是很正面，对，我可以看也可以不看，他都穿着一次性的裤子，对，如果他不想穿也无所谓，但是我们不会去碰它或者去看它，强调效果，就是保证是一定是有效果的，就是因为这是我的老师，他是独家的，他研究了20多年，研究出来这一套东西。你觉得没有效果，你觉得做的不好，做的不舒服啊，或者你觉得做的不正规，我是可以完全免单的，我是这家店的店长。对啊，我一个大学生，我现在来从事做这一行，我觉得我们就是冲着一个字叫专业啊，要有一定的敬业精神。大家都可以透过大众点评上面的团购券去买翻个优惠价，就好像我们今天做的这个店长疼痛调理呢，在大众点评上面都会有个优惠券，76蚊做30分钟的，那就可以预先试下个手势好不好啦。无情的暴雨被落进的他，乌云在楼顶会不停的下。